我跟你说，大家不站起来，可以吗？好，就这么决定了，我要去拿我东西喽。我先跟大家介绍我们这个乐团，其实这是我们新组的。其实这是我们新组的乐团。我跟你说，因为由于呢，我们有前飘不准的吉他手，我们有搭建的主唱，还有海鲜套餐，所以我们近期呢这几天，我们就组了一个乐团，但是只由于练团时间只有一天，所以练不完，我们只练了一小段。我们这个乐团叫做歪歌乐团。接下来再来这首歌，我们个人非常喜欢，有时候在我们最近歪歌乐团的 EP 里面，叫 Facebook。所以看看你 OK 吗？你 OK 吗？我们这个就当作是娱乐的时间，大家不要用太严肃的心情去看这段歌，我们只是觉得好玩，所以希望大家等一下就可以借我们你的掌声。来哦，我们要 Facebook 哦。禁止录影，禁止录影，这个不能放上去，我们是歪歌乐团。那好，来哦，预备哦。谢谢大家，不是歪歌乐团。下一团，欢迎海鲜套餐，耶、yeah。